我是坚定不移地相信国家会继续发展，中国的企业会不断的壮大，中国的市场会不断的成熟，所以我想中国的指数能够长期上涨，这个结论我们还是可以得出的。大家好，我是 Chase 茶色先生，欢迎来听茶色先生说理财。上一期视频大概的给大家介绍了一下什么是指数基金，我们简单的 call back 一下。首先，指数就是根据一定的规则选择符合标准的股票而组成的一个列表，这些被选中的股票呢，就是这个指数的成分股，而指数基金就是按照这个指数的列表买入这些成分股作为投资组合的基金产品。指数基金根据他们追踪的指数选股规则和范围不同，也有宽基指数基金、行业指数基金、策略加权指数基金等等不同的分类。想要更细致了解的小伙伴们，可以参看上一期的视频。总之呢，指数基金现在是越来越火，也越来越受到市场的认可。就像上一期视频开头介绍的，巴菲特老爷子不止一次向公众推荐指数基金。不过，严格意义上来说，巴菲特向公众反复推荐的实际上是一只特定的基金——标普500指数基金。那么，这个基金到底有什么样的魔力，让巴老爷子如此推崇呢？它的这些优势，其他的指数基金是否同样具备呢？这期视频我就会从指数基金的3大优势对抗3大风险入手，给大家好好分析分析。首先，指数基金的第一个优势就是长生不老。上一期视频给大家介绍过，指数在选择股票的时候是会参照一定的标准的。一般来说，指数每年会更新1到2次成分股，把不符合选股标准的股票淘汰掉，重新纳入符合条件的公司股票。所以，指数天然具有自动新陈代谢的功能。相对应的，指数基金因为需要严格的追踪指数，也需要吸收新公司来替换掉老公司。所以，包括巴菲特推荐的标普500指数基金在内的所有指数基金都是具有这一优势的。最著名的例子就是道琼斯指数，它1884年创建时候最初的20个成分股已经全部被剔除出去了。而道琼斯指数虽然经过了数次大跌，还是从最初的100点涨到了现在的3万多点。再看 A 股的沪深300指数，虽然它2005年才正式发布，但是它的指数管理要求也是需要每年根据规则进行2次成分股的调整。所以呢，不管单独一家企业表现得好或者不好，在指数里面的股票永远都是符合标准的。指数和指数基金呢，也就能实现青春永驻、长生不老。第二大优势就是指数基金基本上都是能够长期上涨的。首先看看巴老爷子推荐的 SP500， 整体上涨的趋势是一目了然。而美国另外一支历史更为悠久的道琼斯指数，历经了上个世纪初的大萧条、千禧年之后的科技泡沫幻灭、2008年的次贷危机，虽然一直在震荡，但是总体来看也是长期上涨的。这些都是美国指数的基本情况。那么中国股市的表现如何呢？衡量上海证券交易所平均股价的上证综指，看起来相比较美股呢更加大起大落，但是它也从1991年年初的100点上涨到了今天的3500多点，年化收益率也达到了13%左右。而更具代表性的沪深300指数，也是从2005年创建时的1000点涨到了现在的5000点以上，年化率也超过了10%。为了进一步验证呢，我用雪球大 V 银行螺丝钉提供了一个比较主流的指数列表，对上面的 A 股指数进行了一一的查询。这里面包括像中证500、上证180之类的宽基指数，也有中证消费、医药100这样的行业指数，还有类似基本面50和中证红利这样的策略加权指数。虽然绝大部分都显示出了比较大的震荡，但是长期上涨的趋势还是比较明显的。巴菲特提到过，买指数基金就是买国运。虽然 A 股的震荡更大，目前来看整体的增长趋势和美国相比呢更加的缓慢，但是这也是因为 A 股历史短、市场不成熟、散户过多这些特点所决定的。作为一个中国人，我是坚定不移地相信国家会继续发展，中国的企业会不断的壮大，中国的市场会不断的成熟。所以我想，中国的指数能够长期上涨，这个结论我们还是可以得出的。这里我想插一句，可能正是因为指数需要时间来上涨，也意味着指数基金更适合长期投资，而这个长期呢，就圈出来了很多人。这个也好理解，毕竟愿意慢慢变富的人不多，大多数人还是想一夜暴富嘛。指数基金的第3大优势呢，就是投资的门槛比较低，也就是指数基金比较便宜。它的便宜体现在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是你可以用比较低的价格投资一系列优秀的股票。为了方便计算呢，我用上证50这个指数给大家举例说明一下。
上证50可以说是集中了上海证券交易所中表现最优秀的50只股票，这里面就有包括中国股市永远的神贵州茅台，以及类似保利地产、招商银行、上海机场、海螺水泥在内的这些公认的优质企业。如果你想直接买入这些股票呢，用他们现在的价格，即使每只股票只买入一手，也需要4700多块钱。但是如果你买入追踪上证50指数的上证50 ETF 呢，现在一股只需要3块多，也就是你在场内买一手100股，也只需要300多块钱。怎么样？是不是用非常便宜的价格就能投资非常优秀的一堆股票？当然，你这300多块钱买到的股票比例肯定不如你直接买入股票的，但是它们的成长性和价格变动趋势几乎是一模一样的。也就是说，你的投资回报会是一模一样的。Nice。指数基金便宜的第二个方面呢，体现在它的交易成本上。这里我们比较一下在 A 股市场直接进行场内主动基金和指数基金交易的价格。所谓主动基金呢，就是基金经理按照他们自己的范围和标准，选择一系列股票作为投资的标的。而指数基金呢，是一种被动基金，就是它的选股原则并不是以某个基金经理的判断作为决定的，而是以指数的成分股作为投资目标，是一种被动的跟随。每一次基金都会收取基金管理费和托管费，这是基金公司最重要的收入来源。这些费用是在后台收取的，我们并不能直接看到，但是每年都会收取一次。根据管理成本的不同，每个基金的管理费和托管费也不一样。而指数基金因为基本上是无脑的跟随选定的指数，所以基金公司的管理成本可以做到特别低。一般来说，指数基金会每年收取0.3%到0.8%的费率。比如追踪沪深300的3只市值最大的指数基金，它们的费率都是0.7%，而主动型的股票基金会收取1.2%至2.5%的费率。这个意味着什么呢？假如我们买1万元的指数基金，一年要交30至80元的费用；如果买1万元的主动型股票基金，一年要交120到250块钱的费用。这个费用的差距还是蛮大的。哎，怎么样？听到这里，你是不是觉得指数基金还蛮靠谱的？不仅如此呀，指数基金还能够帮助我们很好的规避3个方面的风险。第一类风险是个股黑天鹅风险，像这种无法预料的风险，在指数基金中几乎不会出现。因为指数基金包括几十甚至上百只股票，单只股票出现问题并没有多少影响，而且指数基金还会根据公司的经营状况进行及时的调整，去除经营不好的公司，换进经营好的公司，进一步减少了这种无法预料的风险的发生。第二类风险是本金永久损失的风险，个股可能会遇上企业经营上的问题，导致个股破产倒闭，投资者血本无归。但是指数基金即使下跌也是会有限度的。更何况，通过前面的例子，我们也能看到指数基金还具有长期上涨的特性。这种特性呢，就能帮助我们规避本金永久损失的风险。第3类风险是人为风险，因为指数基金是按照指数来选股，而指数的规则是早就确定好的，任何人都可以进行查询和监督，所以指数基金基本不会发生人为的恶意操作和一些不可告人的利益输送，而造成投资者不必要的损失。正是因为指数基金具有长生不老、长期上涨、价格便宜的3个优点，以及它能够帮助我们规避投资中的3个主要风险，所以巴菲特老爷子才会对指数基金如此的推崇。从长期来看，的确很适合大部分个人投资者，能够给我们的投资带来收益的。但是这个收益到底有多好呢？在美国股市能够碾压大部分专业投资者的指数基金，是否在 A 股也能战胜大部分主动基金呢？这些问题我们下回分解。好啦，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